闺女，你回来了。是啊。有什么事情啊？那么高兴？我想跟你说个事儿。什么事儿呀？我最近谈了一个男朋友。谈多长时间了？到现在才告诉妈？我们在一起有两个月了，这次告诉你就是想给你个惊喜。你之前还不是催着我让我找男朋友的吗？哎，闺女，赶快告诉妈，那男孩呀怎么样？他为人啊挺好的，对我也是更细心。他就是我想找的那个人。闺女，之前你说的那么好呀。再说了，你们两个才没交往多长时间呀？话是这样说，但是妈，我觉得他就是我命中的那个人，你见了肯定也会喜欢的。我说闺女啊，你太单纯了，别被那个男孩给骗了。不可能，妈，这大帅不是那种人。你不知道我们在一起的时候他对我凡事都是百依百顺的，而且人也特别善良老实。这男孩真像你说的那么好？那当然了，你要是不相信的话，改天我把他带到咱家来让你见见。哎，先别带呢，你们两个再交往一段时间再说吧。啊，那行吧。哎，闺女，你该饿了吧？想吃什么呀？妈去给你做去。我想吃你做的手擀面了。那行，我现在就去做。是不是你谈到那个男朋友大帅家？还真是。妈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你别管我是怎么知道的。兰兰，妈告诉你，你一会儿啊在这躲着就行了。你想干什么呀？你别问我干什么了，听妈的话，在这躲着就行了啊。妈，哎，别喊了。今天这手气啊真背，又输了几千块钱。哎，那个老太婆谁呀？怎么在我们家门口啊？哎，我说老太婆。小伙子，这是你家呀？是啊，你坐在我家干什么呀？是这样的，你看我两天都没吃东西了，你能不能回家给我拿一口吃的呀？哦，原来是个乞丐啊。
我凭什么给你拿吃的？我知道了，我今天打牌啊，输了都是因为你，都是你在我家让我产生了晦气。我说小伙子，你说这是什么话呀？你说我说什么话呀？听不懂啊？赶紧滚，别在我们家坐着。我说小伙子，你就醒个好吧，能不能给我拿个馒头？你要干啥呀？我几天都没吃饭了。你几天没吃饭跟我什么关系啊？饿死你关我什么事？我告诉你啊，赶紧给我滚，要不然我收拾你。我说小伙子，你怎么能这样呢？连同情心都没有呀？同情心？我同情你这个乞丐干什么呀？我告诉你，我最看不起啊就是你们这种人，社会的最底层，就算我打你谁能说什么呀？你说小伙子，你说话太没素质了吧，照你这样，这哪个女孩这以后能看上你啊？老太婆，你说什么呢？说谁没素质啊？嘿，我就告诉你了，还哪个女孩，我现在有女朋友，我女朋友啊可有钱了，他们家赔了几百万呢。你不知道我那个女朋友啊，她被我驯服的服服帖帖的，我跟她说什么她就信什么，我跟她要什么她就给什么，而且啊我已经打听了，她就是一个独生女，以后啊她所有的财产都是我的。你个老太婆羡慕不羡慕啊？这人比人啊气死人，我啊过上荣华富贵的生活，你一辈子就是个捡垃圾的老太婆。小伙子，你说话太毒了吧，你这样说话万一你的女朋友要是知道了，她还会跟你在一起吗？她知道什么呀？她又没在这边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好，老太婆，我算看出来了，你今天是诚心跟我作对，找我的晦气是不是？小伙子，我说的都是实话。哟，老太婆，我看你今天是皮痒了，我就好好收拾你。老太婆，哎，你打住！兰兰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我不在这儿，我也看不到这一幕呢。哦，你说这，哎呀，兰兰，他就是个乞丐，刚才啊对我出言不逊，我教训他呢。你赶紧给我滚啊！大帅，你给我闭嘴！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你就敢打他？兰兰，你这是怎么了呀？他不就是个农村老太婆吗？几个捡垃圾的。我告诉你，他是我妈。大帅，你可真行啊！你敢对我妈动手？什么？真的假的？哎呦，阿爷爷，真的是你啊！你看你怎么打扮成这个样子啊，还乞讨。刚才啊是我有眼无珠，哎呀，有眼不识泰山，你别介意啊。我要不打扮这个样子，我也不知道你是这种人呢。阿姨，刚才都是误会，那个兰兰我不知道她是你妈，要不然我不会赶她的，也不会动手。你行了，现在知道她是我妈了你就这样说呢？大帅，我问你，如果她不是我妈，就是一个普通人，你就可以这样对她吗？兰兰，你别生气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这我平时什么样的人你不清楚呀？这次啊是因为我打牌输了，心情不好，不过我保证啊以后不会这样了。你够了，现在还在我面前装着呢，刚才你跟我妈说的话我都听到了。大帅，我妈跟我说找男朋友的时候要看清他的人品，原来你对我的好都是装的。兰兰，我都说了这都是误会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阿姨，对不起啊，你原谅我吧。你行了，谁是你阿姨啊？我告诉你，我是不可能让我们家兰兰跟你这种人交往的，你就是个骗子。我妈说的对，当初是我瞎了眼才会看上你。我告诉你，从现在开始咱俩没有任何关系，你跟我在一起都是为了我的钱，你现在说什么我都不会再相信了。兰兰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小伙子你够了，别说了，像你这种人呀、啊、一辈子都不配有真爱。兰兰，记住妈的话，以后在交往男朋友的时候一定要看清他的人品。妈，你别说了，我都知道了，咱们走。哎，兰兰，阿姨，完了完了，这我怎么能这样呢？都是我有眼无珠啊，这兰兰跟我分手了，我以后该怎么办呀？不行，我得追上兰兰给她道歉，一定啊要求她的原谅。兰兰。